丘为记，礼乐流风。发天地之序，定山川水土，千秋往事，山行依旧。气已藏里，名已传道，经史记绝，钟鼎细致。成天修，铸鼎相物已成天修。昔者先祖观象于天，问法于地，作书器而明万物。甚深修勇，举止持重。唉，记住了吗？